这个地方呢，我大部分是采用这个女主人她喜欢的色系，是比较柔和的原木的颜色。哦，比如说我们后面这个材质，后面这个壁板，我就大量采用女主人她喜欢的这个原木的颜色。那这个壁板当然它有另外一个功能，就是说它其实里面是有电视插座，让他们餐桌旁边可以安装一台液晶电视。以餐厅这个空间来讲，当然我还是在某一个地方做一个男主人、女主人他的一个喜爱的一个搭配。哦，比如说这个餐桌的部分，哦，我在餐桌上面做了一个强烈的颜色的对比。它是一个黑色跟白色的一个对比色，这男主人喜欢的了，对不对？其实也有带到女主人她的感觉，因为在这个地方隐约已经带到一个黑白的对比的感觉。OK， 那另外呢，在墙面上面我发现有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挂饰，这是设计师帮他特别挑选的嘛？那没有错，在餐厅这个空间里面呢，我觉得它这个墙壁太过素了，所以我帮它搭配了一幅很大的一个挂画，那营造整个餐厅的气氛。所以我发现啊，不管是这个壁挂饰它边框木纹的材质，又或者是我身后这面墙面的材质啊，它木纹的质感都非常的质朴，然后非常的好。这是什么样的材质？在材质上面，这个案子里面我选用这个橡木厚皮的喷砂，所以看这个橡木它的纹路很直。而且它摸得到质感，在涂装上面我是选用平光的染色。其实，在餐厅这个地方有一个非常有巧思的设计，我个人很喜欢，就是你能想象吗？吃饭的时候，其实它也有一个端景在这个圆弧形可以呈现给大家，哎。对，它其实这后面是一个很大的柱子，那因为机灵空间的利用，我就把它做成一个圆弧形的一个端景的地方，搭配它跟玄关整个圆弧形的设计。甚至跟玄关是有一点程度的穿透感。好，那当然你刚刚有聊过，女主人比较喜欢比较大自然质朴的感觉，这个材质就选得很好哎。这是瑞士泥哦，瑞士泥，我第一次听到这个材质哎。在整个空间里面，我都是用白色的墙壁为主。那瑞士泥我的做法也是接近白色的做法，就是希望说你远远看，也许看起来是白色的。那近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在光线照射之下会呈现不同的质感、不同的层次出来。这就是想表现出来的效果。OK， 对啊，其实希望在白色当中还是有层次感可以呈现，对不对？对。从餐厅这个圆弧造型哦，半穿透感，在另外一边呢就是它的玄关。那在这里想请林设计师把你设计的一些想法分享给大家。好的。在这个地方，我帮他做了一个平台。这个平台就是要给你放一些饰品。那在右边这边，我给他做了一个矮柜。那一般人习惯回来都会把钥匙往这个地方一丢。另外这边是一个高柜，我就开始做一个深浅木皮颜色的一个对比。对，这对比的好漂亮哦。那接着我们往前走，就是我觉得重点来了，像这样子一个圆弧形的设计，跳脱以往的那种传统。当然我知道在风水上有一些考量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屋主他其实在风水上有一定的考量。那我设计上我又不希望说做一个很僵硬的屏风挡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就把这个屏风做成一个弧形的，顺便把动线引导到客厅来。另外，我在这个地方又不希望说它在视线上也有所阻隔，所以我在这个地方开了一个孔，做了一个穿透性的一个设计。OK， 当然再次提醒大家哦，设计师真的很棒的原因是这个房子没有动到格局，所以根本不可能改到门的位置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大门一打开，直接对过去是男孩房的房间门。所以屋主他当然希望说我们要避掉这个风水上面的一个问题。所以格局既然不能动，我们的设计师的手法就要有些变动哦。OK， 当然再一次要赞叹林设计师，你对灯饰的选择，你的功力真的非常好。像这两盏灯，我就觉得它用的那种画龙点睛的位置刚刚好哎。这两盏灯其实是我从泰国定做回来的。那它会做成圆形，就是希望说在整个弧形的玄关设计里面，再更圆滑一点。OK， 那当然，我觉得这一道呢是晚上，当我把所有的灯都关掉，其实我只留2盏这个灯哦，它的感觉是非常温暖的氛围，而且也会让你心情自然而然的沉淀下来。这就是这个灯的另外一个功用，其实它兼具夜灯的功能。